我上个星期三门诊来了一位78岁的老大爷，慢阻肺20年，如今爬3层楼不喘，每天还可以遛弯买菜。他握着我的听诊器说：“吴医生，你看我这个老慢支，愣是没有拖垮我的身体，想不想知道我是怎么保养的？”大爷保养的心得让我深感触动。我今天一定要分享给慢阻肺甚至哮喘的病友们，真正让呼吸更长久的密码，往往是藏在日常的坚持里面。很多慢阻肺或者哮喘的患者总以为活得久需要用最贵的药，住最好的医院，或者依赖某些特效药。但是在临床中，我见过不少病情稳定的老患者，他们的共同特点从来不是靠高端的治疗堆砌，而是把2件事情做到了极致。第一件事情，给身体做减法；第二件事情，给心态做加法。首先，怎么给身体做减法？第一，过度用药。现在治疗手段越来越多，很多患者看到指标波动就很慌，非要加药换药。但是过度用药反而可能会加重身体的负担。就像这位78岁的老大爷，每次急性发作遵医嘱规范减药，坚决拒绝病友推荐的偏方神药。他说：“医生让我吃我就怎么吃，乱吃药才是害自己。”他这种理性的行为让他避免了药物的副作用，呼吸功能始终保持比较稳定的状态。同时一定要减掉下面这些不良的习惯，比如抽烟酗酒、生冷不忌、熬夜、劳累，这些习惯正在悄悄地摧毁呼吸功能。张大爷确诊之后立刻戒烟，每天3餐定时定量，从不吃过咸的、过辣的、过麻的食物。他说以前觉得烟酒不离才够劲，生病之后才明白管住嘴才能保护肺。还有过度劳累，慢阻肺患者很怕过度劳累，因为它会慢性耗氧，比如爬楼急走、搬重物、长时间的劳作都会加重呼吸困难。这个大爷就是退休之后坚持量力而行，买菜用小车推一下，晾衣服用伸缩杆，遇到重活绝不逞强。他说保存体力才能细水长流。再来谈一谈心态的加法。第一个加法，加康复训练。这个大爷每天雷打不动的做腹式呼吸和缩成呼吸，坚持了20年。他说肺就像气球，得每天练起来它才会鼓起来。研究表明，坚持呼吸康复的患者急性加重风险比不锻炼的人降低了40%以上。第二个加法，加兴趣爱好。他每个星期参加社区的书画班，还和病友组建了呼吸操小组。孤独是健康的隐形杀手，而培养爱好可以转移对病情的焦虑，让心情更为舒畅。加平常心。大爷说，病来了就治，好了就乐，瞎琢磨没有用。心理研究发现，保持乐观心态的慢性病患者，治疗的依从性更高，生活质量也是更好。最后，我想告诉慢阻肺、哮喘的患者们，呼吸长久从来不是某个单一因素结果，而是无数个微小坚持的叠加。与其四处求医问药，不如从今天开始按时用药，不要随便加量减量，定期复查，不要偷懒。每天15分钟的呼吸训练，散步循序渐进，远离烟酒，雾霾天气戴口罩，少生气，多微笑，和病友多交流经验。我是吴硕全医生，见过太多的慢阻肺患者的挣扎，更懂得呼吸通畅的珍贵。记住，最好的护肺不是折腾身体，最好的长寿不是放弃希望。愿每一位慢阻肺、哮喘的患者都在岁月里平稳呼吸，活成自己满意的模样。